一只猫咪不知道咋回事，竟被3只狗狗包围。狗狗们将猫咪强制逼到了墙角。此时的猫咪害怕极了，一脸的凶巴巴。不得不说，这群狗狗真的是打架不讲武德呀，合伙欺负人家一只猫。其实别看猫咪和狗狗都是宠物界的扛把子，可它们之间的关系却并不是那么美好的。两个家伙一旦相遇，那可是打得不可开交呀。瞧瞧这只狗狗，人家不过是路过，被人给强摸了一下，竟遭到了猫咪的一顿暴打。看着猫咪那一脸吃醋的模样，真的是惹不起呀，惹不起！这家伙的心眼也太小了吧。而这边家里的2只狗狗第一次见到小奶猫，小家伙一脸的好奇，初生牛犊不怕虎，主动凑到狗狗面前，对着狗狗就是一顿撒娇。本以为这俩狗狗一定会有啥凶狠的表现，可面对这个小可爱，狗狗却是露出了一脸的温柔，乖乖地趴在地上，任由小家伙凑近。看着狗狗忍不住舔舐小奶猫的模样，这画面简直太可爱了。没想到这狗狗遇到了小猫会是这样的反应呀，看来这不管是啥样的动物都是抵挡不了温柔攻击呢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